一家位于林口区文化二路的法式手作料理餐厅，保留了法式料理特色，并且融入了东方元素，料理上桌就像是展开了一场艺术飨宴。不但在摆盘上让消费者有丰富的视觉享受，就连食材的选择，餐厅业者都是挑选最天然并且是当令当季的蔬果，就是要让消费者能吃得健康又安心。白色方形盘子上以生菜为底，摆放了烟熏鸭胸，开胃又可口。而主菜两大块牛排毫不吝啬，一旁摆盘的蔬菜有红黄甜椒，加上了绿色花椰菜，光是看就觉得十分享受。一家位于林口文化二路上的法式手作料理餐厅，业者以台湾人口味稍加变化，并且选用最天然的食材，就是要让消费者在品尝过程也能够拥有不一样的感官享受。最天然的水果、蔬果，还有那个香草、新香料，全部都是新鲜的、天然的，没有加什么化学的寿司的成分来调制，来迎合我们台湾自己本身，不管在健康，还有它的美啊，还有它吃出它的艺术，色香味俱全。对，因为那个视觉很棒啊，然后又吃下去的那个口感。对，非常的享受。一般的牛排厚度不是很厚，拿整块的，但是这个是条状的，吃起来口感非常的棒。对啊，那你觉得这样的一个套餐，就男生来讲，像在那个分量上面，你觉得？哇，这个光一个男生哈、哦，要把所有的前餐呐、啊、哈、哦，这个餐真的吃不完，物超所值。餐厅业者李依然表示，正统的法国料理着重于酱汁的呈现，但是担心国人在口味上不能接受，因此特别研发经过改良，让菜色同样能够拥有法式特色。而最特别的是，整套料理还融入了东方元素。喜欢收藏杯盘摆设的他，在上餐前精心选用匠心独具的茶杯，并搭配珍藏的陈年普洱，琥珀色的普洱茶喝起来温顺清香，别有一番风味。一般的普洱茶它是呈现是黑色的那个茶水，但是我的普洱茶它是琥珀色的，是威士忌颜色。为什么会有这个颜色，是因为它的时间够长，而且它是新鲜的茶去压的饼，不是说像一般做的比较粗糙的，所以它对身体其实是很好的。另外，李依然指出，为了让消费者吃得安心健康，餐厅选用的食材都是当令当季。而他也贴心地表示，如果顾客怕吃到重复的菜色，只要提前告知，就能够调整菜单。你今天可能来吃过，明天、后天，还是说下个礼拜，可能你有朋友要来吃，一起来的话，我会在这个菜色方面，你如果有告诉我说啊，我前几天来过了，那我会在这个菜色的部分来做一个调试。对于料理很有兴趣的李依兰，其实之前在大溪也有经营餐厅，但后来熟客越来越多，考量空间座位不足，因此才又寻觅了现在林口这个地点。而他目前也是国际狮子会分区主席，期盼在经营餐厅之余，也能够捐出部分盈余作为公益之用。记者杨邦友、张芳琪，新北市采访报道。